第一，各位亲爱的小老弟、老铁们，来聊。今天这一集呢，是有小老弟说他买到那个手机壳啊，然后手机壳会有那个声音哈，就是塑胶挤压的声音哦，好像边框啊，好像很多壳都会这样。那这一集我来跟各位就是谈我的看法啦，跟经验啦哈。我现在这个是现在这个荧幕有亮，这个是原厂的壳哈，我现在装这个原厂的壳。这个是 Union 的这个 EVO， 这个 Casemate 的这个有一个炫彩的哈，它是超方的哈，超方壳哦，它的角是直角的。然后这个是 Hoda 的这个是金石，不，这个是柔石哈，柔石壳。然后 RF 跟 Pelican 的这个航海家哦，战车壳。那我跟你讲说，其实那个是材质的问题哦，如果你 TPU 的话。还有，我觉得可能是跟金属之间，我觉得现在的厂商应该不会做得太烂啊。不过你金属跟那个塑胶，你那个边如果越软啊，或者是它可能有一点公差的话，它多少在按哦，都会有一个挤压的声音啊。那我们也没办法说一定要到100%，但是如果你是比较软的材质，所以这样排过来就是越软的材质哦，其实。它的声音会比较大，会比较明显。那比较硬的会比较小。那其实，如果以现在来看哦，像这种 EVO 这种 TPU 的软壳，它应该会最大声哦。那这个是原厂的壳哦，原厂的壳其实有很多小老弟之前就在谈说，它的异音就是这个。其实你看，连原厂它做的这么好的壳，它这个那么硬的，其实它的声音已经很小声了。可是你其实去按它下面的角落哈，或者是其他上面的一些。按键或附近的部分，它其实有声音哦，我按给你们听哦。不知道这个收音，这个不是我手指摩擦的声音哦，这是我去按这个机壳，它会有一个挤压的声音，跟它这个接触面的声音，你们听。可是我觉得像原厂这壳它很硬啊。所以它很硬，我认为这个声音已经很小了。所以你这个很硬的壳，即使它在挤压，已经很小声。我现在装这个比较大声的，就是你的壳如果是越软的哦，你是 TPU 的边就会比较大声哦。但是我会觉得这个话，我是觉得你们不要太去吹毛求疵哦，也不是说吹毛求疵太去觉得说这个是很大的问题哦。即使我觉得这个问题。在我认为啦，它是还可以接受哦，因为我认为我现在拿到的这些壳，我觉得他们这些厂商做的品质已经是非常非常好了哦。你自己看，连包含原厂的都已经有声音了，那你这种，我觉得一般的一定也是多少会有哦。那我现在装这个是 EVO 的哈，这个是 Union EVO 的哈 ，Union EVO 这个是。装起来是非常漂亮哦，很像原厂的，然后它是软的。你看它的声音哦，那你会觉得它好像有点松动，我认为这正常哦。你听它声音，那其实我在压啦，我会认为，你们听它声音，我会明显认为它会比原厂的再更容易去接触到这个表面。不知道你们能不能听到，可是在我认为这个真的很小，已经很轻微了。就是说你要很刻意说我要去压这个框，你才会觉得到说这个好像边是比较松。可是这种东西我其实在拿的时候，我觉得这种手机就是像这种 TPU 的壳，在我认定啊，它的寿命大概2-3个月、3-4个月，它可能发黄或烂掉。这个壳可能就会替换掉了，所以我会认为说，我不会那么在意啊。然后它的边，其实它这个是，它这样也会比较好拆拔，因为它这本来材质比较软啊，所以你其实摸这个边，它是可以这样拉出来的。可是以我现在开箱的这些壳，我认为它做这个已经算不错了。它比较大、比较好拉出来的地方，大概是在按键的两侧会比较松，所以你如果在按这个两侧的话，的确是你会感觉到说好像你们看这种好像会有这样松松的感觉，可是事实上我觉得这个是非常的轻微哦，而且其实他们在做
这个就我觉得做的很好，是它这个边啊，先把这个拿开好了。你们看它这个边其实是做的非常的正直哦。有的壳我说做坏掉的是，它一拿来的时候，它的边就已经这样泡泡的。好啊，你看这个好的厂商，其实你虽然有这个感觉，会有这个声音或这个在挤压、在压，好像松松的，可是其实它是很平整的，所以我觉得这个是我可以接受，我觉得这个还好，好，那我们再看其他的壳哦，快速。那其实你看这种壳，我觉得14稍微比较厚一点，其实。你说它如果不这样做哦，我认为14在拔壳的话，如果你做的那种很紧密的壳哦，你拔不起来哦。14的我觉得它的厚度可能是因为它稍微再厚了一点，我觉得它在拔又比12、13就是又再不好拔一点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是超方壳哦，超方壳也是会有哈，给你们看哈，听到声音。它是有一点哦，不过就很小声啊，它也是可以去有这个挤压感哦。不过超方壳它这一个有可能是它这个底很硬哦，所以它这个声音又更小了。这就是看厂家的功力啊。还有超方壳这个，你看这个边超硬的，所以它即使它在压的话。是不会那么大，可是你说它会不会有声响？这多少会有一些哦，可是我觉得这都在我可以接受的范围。超方壳明显的比 EVO 那一个又再小声一点。哦，现在最大声的是 EVO 那一个 EVO， 然后原厂的这个算很小声的哦。好。那我们来看说，你如果边越硬的哈，像这个是 RF 的或 Unew 那个 Dapper 的这种比较硬的边的话，可能会比较小声哦。测给你们看。我是觉得，小老弟不用太那么在意啊。这壳如果你有2、3个再换哦，你这个壳一下就可能就用。你看这个如果比较硬的 RF 这个几乎就没有声音了，因为它这就比较硬，这种材质。它不是那种软的 TPU， 所以它这个材质，你们看这个边它这个边是非常硬的哦，而且这个你看人家这个好的就做的就是非常的漂亮哦，非常的平整，所以这个是基本上这个 RF 的是没有任何声音的哦。这种啦，如果你是买这种硬黑框的这种硬塑料的。这就没有声音了。那你可能，不然你不要有手机要有声音的，那你要买这种的。哦，这种比较硬。好，那我们来看说看这个是柔石哦，柔石这种的，它也是旁边有软软的。即使这一次的14的这个，其实比较不好拆哦，我觉得是比较硬的，它可能比较厚。那我看一下哈。我们看一下这个柔石，不过柔石这个它的材质旁边这个也是硬的，所以我觉得应该也是没什么声音。好了，我们听看看好了。柔石的这个也没有声音，因为它这种边它这种边就是这种比稍微硬的这种磨砂的这种橡胶啊。你如果要比较没有声音的，或者是它这种如果做比较服帖或比较硬的啊，它这个边像柔石这个边也是，你看它这个边基本上你要测它可能会不会有声音，你去摸它这个边啊，像柔石这个 Hoda 这个做的也很好，它只有按键这边稍微比较好拉开，可是你看它拉开马上就服帖了，所以这个的品质都是很好的，这种就比较没有声音。那你可能你如果要那种没有声音就要这种，可是它这个没办法，这种是材质的问题哦，它这个比较硬。它当然是，而且这个公司他们基本上做的很好的公司，又是硬的这种材料，它就比较不会有声音。可是你如果是 TPU 的，多少啦会有一点声音啦，因为它那个误差已经很小了哦。还有就是像原厂的，你看原厂的也有声音啦，原厂它已经做那么精细了，它还是有一点声音哦。所以我觉得，
差点把它撞倒。我觉得是可以的，可以接受了啦。那这个应该是故意现在用这个，就是航海家哦，航海家应该是最不会有声音的了啊、哦。航海家这种，航海家这种三防壳哦，不然你可能要买三防壳了，三防壳应该完全会没有声音吧，因为它这个是扣上去的哦。啊，不清洁了，赶快拍给你们看哦。所以你要去看说它可能会不会有声音哦，你摸一下它的边框哦，如果它有点松动的，它是一定会有声音哦，在按的时候，它那个挤压，这是三防壳的，这个就完全没有声音了。哦，就是类似这种，你这种啊，你这怎么可能拉得开啊？你看那三防壳连按键都拉不开，这个你就不可能有声音哦，这盖紧，哦，这超硬的。超紧的，所以就是自己拍给你听说，你说这个手机壳边会有异音，就是我认为啦，如果是那种 TPU 软的壳，大家多少都有一点。然后你主要是去看说这个各家的手机壳这个边做的好不好啊？那如果你是说它都做的很平整，但是那个有一点点小空隙在压，有一点咔咔咔那种声音。我觉得多少可以接受了，包含是原厂壳都是有声音的，那不然你就要买这种完全很硬的材质哦，或者像这种 RF 啊，或者是 Union 那种 Dapper 这种硬的，或者是像这种柔石啊，金石应该也是，因为金石它也是硬的 PC 啊，哦，那柔石这种是更不会，因为它这种也是有一点橡胶的成分，然后像这个超方壳这个 Casemate 这个。它这个边啊，也是这个都超级硬的，你看它连按键这边都稍微比较硬，这个再压就比较没有啊。那你现在买这个 Union 的这个 EVO 啊，它这个就是很软啊，这个就是很软啊，它很软，它这个边你看这相对在各个的壳比较起来，它就比较软了啊。它当然在摸的时候会，你再这样压，它就是会有。就是会有那个声音啊，可是你没办法，这种壳就是 TPU 软壳都是这样，你每一个都这样啊。可是你我们在强调就是说，这个大家都会有一点点声音在接触这个金属的时候，但是我的很要求是这个有没有平整。好，你要看它的框有没有平整啊。它如果是做不平整，压有声音那就不行。那它如果都做很平整，我是可以接受的。看一下，看啊，像原厂的。原厂的其实也是可以拉一点点，可是原厂这个也是很硬啊。可是原厂其实你看你在压的时候，它也是可以进来，尤其是下方这软的地方，下面这边开口这边还是可以压，所以还是会有声音。所以我今天这一集拍给你看，就是我就是讲说，我会认为说这个是小问题啊，我比较会在意的，除非它真的很松啊，松到说你觉得手机壳你去测试。就是说，你不要装下去哦。有的手机壳这样装下去哦，你这样左右这样，它会扣扣扣扣扣扣扣，代表那个壳有很大的空隙啊。可是现在，我们现在好，这个 EVO 的，也许是我们现在测到它声音是比较大声的。我们来看一下，说它会不会那个扣扣扣的声音呢、啊？我以前买到那个很便宜的壳哈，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测试过哈，就是它那个壳是可以在手机可以在壳里面晃动的。而且那个声响就会比较夸张，那种我就觉得不行哦。那像这种，我觉得这个都做得很好了。你这个晃动没有啊？不可能啊！它这个就很好啊。你看我的，其实我自己这个我也不晓得你那个是怎样了。可是我这个我就在你镜头下面，我一镜到底，我都没有作假给你看啊。我觉得这个声音我可以接受哦。然后你听有那个声音。但是这个很小，非常小，我觉得它做得很好哦。这边可能多一点，可是这个也有可能是我手去，这个的声音不是挤压的啊，它压这边有一点，按键下方可能有一点，可是其实你在看它这个。关小一点哦，它这个做工其实是都非常平整的哦。我现在就是都一镜到底的给你看，
所以我会认为说还好啦。它原厂的也都有啊，原厂的也有声音啊，这个还好。那所以今天就是说，你如果这个声音你不能接受，那你以后可能你买的壳啊，我尽量你要去买的时候，你去摸它的边是不是比较硬的哦，然后你看它是不是比较平整的。一般很平整的，其实在它越平整，它就不会有那个破起来，你才会有那个可以压的声音嘛。那不然就是你要买这种硬的这种。硬塑料的这种边呐、更不然就是说你要买这种三防壳，这顶到硬到不行的这样子的。那包含像原厂啊，原厂也是都有一点点声音啊，因为这种小。那Unio 这个我还是蛮推荐的，只是说你可能会认为说它这好像有一点点的空隙，可是我认为这都在我可以接受范围。我已经压很大力了，大概就一点点了，好吧？那今天自己就到这边了，希望对你会有帮助哦。就一镜到底，在你面前测试，应该还好啦，哦，还可以接受啦。啊，反正这个，比如说这种 TPU 透明壳啊，我还是要说实话，这种壳一下就会可能会黄掉或什么，那你就看各家的保固啊，它是不是1年内可以再换一次，或者是它的保固是怎样，不然你就要买这种。全 PC 的，可是你说这种还是实在啊，因为这种全 PC 的，你很多人会不安心，它的手感很好，可是会不安心，那不然你就要买其他材质的啊，所以你有几个壳可以去替换，我觉得这才是比较好的解决方法。今天这个壳拿腻了，你就换这个，这个拿腻了就换这个，然后你常在换壳，你也比较容易去清洁你的手机，那你就是手机就会可以用比较久，比较不会刮伤。好吧，那今天这一集就到这了哈，希望会对你会有帮助。